多美，你先要了解，你的相信不是来自因为你要赚钱你就相信，你知道吗？是因为了解爱多美，你才会相信，你相信才会有力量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哦，爱多美很重要，终于想到一个，爱多美是用消费者的角度出发。各位有没有公司是从消费者角度出发来开公司的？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都是怎么样？投资报酬率，我为了开公司赚钱来开公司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为消费者开公司的？没有。所以我们今天看看爱多美，就是以消费者角度出发。可是各位，我这样一句话带过去，你了解吗？你不了解，所以我告诉各位，跟你现有的观念来做结合。那我们以前不是很多工厂制造商吗？工厂制造出来的产品怎么办？是要透过通路商，是要透过通路商。那通路商他有没有请很多员工？大卖场有没有很大的场地？百货公司有没有请很多专柜小姐的场地？要不要人事费用、管理费用？然后呢，请那个林志玲、刘嘉玲广告，要不要广告费？要。那成本是不是增加了？那这些成本谁负担？消费者负担。然后传统公司有大中小牌到店家，请问你这些里面的费用谁负担？消费者负担。传销里面从最高阶到最低阶要有利润，谁负担？消费者负担。他只是提供消费者什么折扣而已，对不对？还有跟你讲赚钱的机会，其实所有一切都是沉默的消费者照单全收。各位消费者讲好听，他说我们是衣食父母，对不对？真正衣食父母是我们在养他，对不对？可是他没有孝顺过我们，没有，所以就造成贫富悬殊。各位，现在的消费世界里面是不是这样子？可是爱多美逆转，爱多美怎么逆转？从消费者角度出发。如果你看到箭头是倒着来的哦，从消费者角度出发，消费者要干嘛？你给我好用便宜啊，好用便宜，先让我省钱，对不对？那最好怎么样？让我当股东哦。你公司如果还有多赚的部分，怎么样？要回给我，对不对？所以逆向思考。可是呢，好，那你看哦，很多公司有大中小牌店家、传销组织多层次。我们消费者说不用，钱怎么样？省起来干嘛？我们自己来宣传，有没有？我们自己来宣传，是不是节省这些费用？那我们的成本才会便宜啊！不然他们的通路费、广告费，通通都叫我们做冤大头嘞，这不公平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爱多美就自己来，大家自己来。所以我们宣传有没有赚钱？没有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节省这些费用？各位自己宣传，钱不要你要赚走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再来爱多美呢？爱多美是不是网络小实体大通路？有没有？我们公司影片不是在播小实体大通路吗？我们公司有没有像传销公司，请很多漂亮小姐做柜台，办公室弄得很漂亮？有没有？没有。如果那些费用有的话，谁负担？还是消费者负担？那我们公司有没有像大卖场弄得这么大，停车场这么大？有没有？没有，那也是消费者负担。所以我们就是小实体大通路，节省费用，这样了解吗？各位，你看这边省，然后呢，我们的老板爱多美普安集市长干嘛？他因为就像招标一样，对不对？我量这么大，我跟你厂商议价，各位，我们一个一个是被吃掉、哦。可是我们人多起来，我们现在500多万会员，我们一个在厂商议价，是不是价格会漂亮？所以我们就是以量制价。再来呢，公司遵节成本，有没有？这家公司没有钱，好，我爱多美拿现金给你去买原料，你没有自动化生产，成本高，我拿钱给你去买设备，自动化生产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我们把消费者跟通路商跟制造商绑在一起，我拿钱给你，你去降低成本，你了解意思吗？是不是降低成本等于是说我们要这样的成本也下降？那再来省下研发费用，因为我们这很多是韩国原子力研究院研发的，所以省下很多的研发费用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爱多美不是这3个不是独立的，以前是制造商多少钱卖给通路商，通路商费用加多少，然后大中小牌店家加上去，通通让我们买单。现在爱多美不是，消费者跟爱多美跟通路商一起来整合，等于说我们的立场是怎么样？绑在一起的，有没有？我们在一个锅子里面，我们大家绑在一起的，那绑在一起创造利益干嘛？大家都有分，其中拿35%来回馈给我们消费者，这样理解吗？爱多美的精神哦，这样一章就讲完了。那你说爱多美是传销吗？是传销吗？不是啊，我们只是一个最新的消费观念而已，有没有？我消费观念干嘛？我不要只做消费者，我要跟你通路商跟工厂大家一起绑起来，这样理解吗？绑起来就是我们有股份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这样理解吗？所以这章会不会讲？这章很重要哎，我觉得一章就代表爱多美的精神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哈？这一章就代表爱多美的精神啊。所以爱多美是以消费者的角度出发，所以只是消费，有没有卖东西？没有。可是你是传统生意，大中小班传销，你就在卖东西给这些消费者，这样理解哈？
那我们来看第2章哈。那爱多美是顾客成功，所以它有没有符合人性？有符合人性。为什么？各位，宗教你看，不管耶稣到现在几年了，2000多年了，对不对？那释迦牟尼佛到现在也是2000多年了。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长久？因为宗教它是救世。什么叫救世？就是利益众生。所以利益众生，它就以博爱慈悲开始。所以有没有符合人性？会不会长长久久？会。那你看到政治上改革是不是用人民为主？现在选举快到了，是不是用人民为主？所以有没有集权政治？没有。所以呢，政治上也要还政于民。那现在来到经济哦，经济，请问各位，消费者多还是企业多？消费者。所以是不是要还财于消费者？所以我们爱多美这样是顾客成功，还财于民，是不是这样？可是我们也没有打击工厂，我们跟工厂、通路商、消费者3个结合嘛。不要说财团赚很多钱，买豪宅给菲佣住，对不对？钱在银行吹冷气，那子女为了争财产，对不对？那很多老百姓呢，天天消费到最后怎么样？他连营养午餐都付不起，这样也不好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地球是属于大家，不是属于有钱人嘛。那爱多美透过这方式，是不是还财于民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理解吗？那我今天要跟各位讲的，爱多美这个趋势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以民为主的趋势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那现在时机点对不对？台湾是华人世界的起点，那明年是东南亚，后年是中国大陆，这个时机点对不对？对，可是你要有系统。你今天没有系统，每一个都慢慢来，慢慢浪费时间，然后用激励去撞击，那个太慢了。因为我受过很多气管训，那个要计划形成的，不是靠运气形成的。当然了，我们2条啦，用运气早晚也会形成的。可是你能够用计划形成，不是更快吗？所以我们要有系统。今天如果一个人要跟你做爱多美事业，你能告诉他爱多美要怎么做吗？如果你不能告诉爱多美怎么做，他为什么要跟你呢？我跟别人也是一样啊，是不是？所以系统重不重要？重要。所以你今天掌握趋势、掌握时机，有系统，你好好来运用的话，你就容易成功。各位，这个是不是人家会理性上会比较愿意？这样理解啊？是不是他会更愿意相信？啊，了解吗？是不是他就更愿意相信？不只相信公司，还会相信这个系统。所谓相信不是只有公司而已，系统因为最终他要去执行如果他今天买股票 OK， 我相信公司就好了，因为他不用执行他只要拿钱买股票就好了。可是爱多美还是你要去分享啊，是不是系统很重要？对不对？所以要不要讲系统？还是要讲系统的，对不对？这样的他认为说时机对，趋势对，系统也对，我会成功。各位，当他认为成功的时候，他怎么办？他就全力以赴很多老板、生意人，他天天这么忙，忙的是会赚钱啊。因为他今天为什么没有投入爱多美很多？因为他不确定会成功啊。如果你告诉他这样子，趋势对，时机对，怎么做这个系统，他觉得这个系统可行性很高，我做得来，他会不会认真做？那就会成功啊。因为生意人他是理性的，他不会是跟你改进的婆婆妈妈，大家那边他一定要相信系统，对不对？还要相信第一个趋势，第一个时机，第3个系统，这样理解吗？这样成功就是胜券在握，不是在赌运气的好，那你说成功要有科学的方法，要用计划完成。各位，你看同样是3个0一个1，你看你这种摆法叫0001，随性的。那这种摆法0010是10分，0100是100分，1000是1000分。各位，同样是这样子可是各位顺序不对，怎么样？结果就不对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一直只讲究效率。什么叫讲究效率？你赶快入会来卡位，反正50块，有没有很有效率？有。然后你丢个网站给他，上网去看看，那就要买了，这样很有效率。可是有没有效果？没有。因为是你要我加我就加，你要上去看我就看，不是他自己要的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只有效率没有效果。所以我们今天要系统，我们的系统干嘛？就是叫你找对人，做对事。所以我刚才讲的有没有人跟事？人你要怎么找对人？不要哪壶不热提哪壶。事情你要怎么做？简单易做，有效率。所以呢，我们不只讲求效率，更要讲究效果所以呢，所以我们刚才讲要找对人。